最近感觉男朋友特别容易累，他不爱吃的枸杞磨成粉 Nice 加在米饭里面，菜里也加点。我要吃饭了。菜里怎么红红的？这菜里也是，这什么啊？是辣椒粉啊，你不是说饭菜咸清淡吗？我就给你加了点辣椒粉。也没什么味道。那我给你多加点。好吃你就多吃点，在他的薯片里也加点枸杞粉。我这边怎么怪怪的呀？怎么了？这原味怎么红红的？啊？他可能是番茄味的装错了吧？也没番茄味啊。再给他榨个西瓜汁，加点料。这什么？西瓜汁呀。枸杞味的西瓜汁。啊？再多加点。哎呦我的妈！